嗨，大家好，现在还是在上午的时候啊。今天阴天，有可能下雨啊，但是气温呢也稍稍降了一些，还是蛮舒适的气温。所以我打算呢在村里再次骑行一下，但主要呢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几天我都在折腾这台最老的小步型单车，我已经买了差不多4年左右了吧。但是这个车呢，应该远比我想象的要老。我感觉它应该是仿小步单车最早的那批车。当时它起的名字叫360，就是360这样的一个这类车。其实根据我和小步车的比较，几乎是一模一样的。但是毕竟这个车老了，所以呢，我在骑行的过程当中啊，总是会，要不就听到那种奇怪的声音，要不经常就要链条，然后呢，这个车也锁不住啊，自己容易散架，等等的问题。但是它有个好处呢，就是它是一个 M 把啊，就是高把的，所以你在骑行的过程当中，尤其像我这种稍稍有点个子的人，他就可以挺着身体来骑，手上呢就没有太大压力。这也是我跟大家分享过很多回的，我买的一个正品的小步，但当时也没考虑，因为原本是想给小孩买的，就买了一个直把的，比较看上去姿态比较运动型，但是呢，它最大的问题就是我骑了以后感觉这个走步啊，这些肌肉就会很紧张，骑得久的话呢，甚至有时候会有点痛啊，好像承受的压力比较大。因此呢，我特地买了一个车把上的一个仰角把，希望能够增加一些高度，但是效果其实马马虎虎，所以我就一直在网上看看能不能找到一台这个 M 把的，当然我喜欢的这种绿色的啊，就是邮政绿的这种车。找了几次交易都没有成功，就有时候可能是我出的价稍稍的低了一点啊，也有的是那些车主啊，一边在出，一边呢又在接受新的这个出价啊，其实他已经卖给了别人了。所以有一回就是出现了，我明明出了价，他已经答应了，但也可能后来人家出价比我出的多一点吧，这我就卖掉了。总之试了几回以后呢，我干脆也就放弃了啊！我就在想着，能不能让这个老的这个车焕发它的青春。所以这段时间呢，我就开始购买了一些零部件，最近换了几样东西，今天就来骑行一下。首先换掉的呢，就是张链器啊，就是它把这个链条能够让它变得稍微紧张一点啊，就这么一个东西。因为我总觉得它好像已经经常会滑齿了，就这个齿轮呢，我检查一下发现有些都磨平了，有些干脆就没有了。另外一个换掉东西呢，也是挂链条的，就是所谓的牙盘，就是你脚踩的时候呢，它是连着链条的那个带齿轮的那个盘。我拆下来以后发现也是虽然齿轮还在但是它这个外形好像受过伤，就有点
凹陷啊，这种肯定就是不大灵光了啊。所以干脆把这两个东西全部都换掉了。那换掉以后呢，现在我就取出来试试，就感觉情况好了很多。一个是链条不容易脱落的，第二的话呢，确确实实感觉紧实了很多，所以这个还是有些作用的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这个车它是3折型的，它折好了以后呢，容易散架。那我昨天好像也找到了一些办法，把它重新调了一下位置以后呢，现在好像一手提的这个车它也不会散架了。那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这个车太老了，它的避震那部分的东西啊，都已经磨损的太厉害，裂了。因为它实际上这块东西其实这是一块塑胶的东西，也买了一个把它替换了啊。这个我也感觉不出来有什么变化，心理上会觉得更好一些吧。这个大概就是这么一个车，我觉得还没完全更换完毕啊。我还买其他的，比方说看看能不能买一个折叠的脚踏，因为这个脚踏呢太旧了，这个脚踏是只能取下来，但是不能折叠的，觉得有点麻烦。因为现在轻的小步车的脚踏都可以折叠的，就你可以把它收起来，这样的话呢，你放在车上把它躺平了，就不会硌着。我觉得这个是要换的啊，这个呢货还没到。总之吧，就是折腾一下，其实实际操作了一下以后，也花不了几百块钱就可以把这些东西更换一下。但是呢，它的主体、它的车架啊、它的车把这些东西呢是无需更换。觉得原本那个还是蛮好用的，所以我就想着怎么能够在保留这个车的主体不变的情况底下，更换一些零部件，让它骑起来更加舒适，也增加一些安全性。这就是我重新考虑把这个车改造一下的原因。今天我在村里骑行，我骑得比较慢啊，因为还是要适应一下。但如果改造的还可以的话呢，那以后我可能就会携带着这台小车出行，因为我觉得到了这种田野、乡间、河边等等的地方啊，这个骑起来比较舒适啊。因为我们也不图一个快速，但求一个休闲，所以今天特地在村里呢就骑行一下，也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这台车经过了一些小小的改动，我感觉还是不错的。当然这个车呢，在没有太多坡度的地方骑行还行，因为它是有2速的变速，内变速。其实呢，你只要买一个这个可以变速的齿盘啊，那我觉得其实也是很容易把它改成就是6速的车。但是我觉得暂时没有这个必要吧。好，现在呢，我来到了祈福湖的边上，这里还是有很多村民在湖边休闲活动。
现在骑上了一个起伏湖边啊，比较坡度大的一个坡道，感觉没什么问题啊。就这样的骑行姿态吧，这样的握把的方式，这样骑行途中的坐姿等等，我觉得都是最休闲，也是最省力的啊。虽然这个你要加快速度的话，这种姿态可能稍微差了一点，但我们主打一个休闲式的骑行，我觉得其实这样更好。原本我在骑这台车的时候，经常会听到那种响声，总让我觉得螺丝是不是松了啊？但其实现在骑起来感觉并没有，它的响应还是非常到位的。所以脚踩下去，它立马这个地面就有反应，而且听不出什么异常的声响，我感觉应该还是相当不错。其实我是觉得东西其实并不在乎新旧，当然有新的东西吧，它就比较好用一些。但是你把这个东西更换一些零部件，调整到一个接近新车的感觉的时候呢，其实我觉得也是可以接受的。这个呢，并不完全出于经济上的考虑，而是这台车呢，是我买的第一台这种折叠车，完全是搞不清楚状况的情况下买的。就是当时有疫情，经常这个小区里面被封住，这你要活动一下，范围就很小，所以呢，就专门去买了这台车作为锻炼身体用的。但后来呢，骑到了村外，骑到了河边，骑到了郊野啊，骑到很多地方，这感觉还是相当的舒心，很愉悦啊。我觉得这个车整体来讲质量还可以，因为它的主要的部件应该没什么问题，所以这一两天更换了一些零部件以后呢，我觉得最起码还可以再撑一站。现在发现很多人骑行他在车把上装一个蓝牙的音箱，这样的话呢，就把声音从手机里面放出来，听音乐听歌，也可以听一些什么故事新闻就我觉得这也挺好的，只是有时候声音开得比较大，在人多的地方呢，还是会干扰别人，打扰别人的清静。但如果说在那种没什么人的地方骑行，就是可以排解一下孤独感。我看这个天色越来越暗了，明显的有可能下雨的迹象。那我今天也不去远了，就在村里稍微转一圈，体验一下更换了牙盘和张力器以后的链条，确实紧实了很多，没有那种晃荡就感觉还是比较舒服一些吧。过些天呢，我还会
再去更换另外一些，虽然都是重要，但是也会给这带来稍微舒适一点的，比方说坐垫啊，还有车把，包括这个坐管等等啊。等到那个时候，我就会骑到外面去，再来跟大家分享。好了，那现在呢，我就干脆直接骑回家去了。我们今天的分享呢，也就到此结束吧。改日出行再见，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，拜拜。